在赛前啊，其实青青有讲到哦，今天一定有一支球队会开枪，那也有一支球队即将吞下三连败，谁一个？最后四秒钟，那飙一个大号的三分球，连续塞开了三分弹，新竹体12-26，其实现在比赛还有的打，比数没有拉开，特坏在45度角还是砍进，今天个人的单节第二颗三分球。其实命中率不是很好，哇！特坏个人连得五分，超节成功，开了个外，没有人，对方上来单节第三颗的三分球。基本上现今篮球啊，这样打就是绝对合理的，只要是外。双方十分差距，看看工程师能不能够把脚步踩稳。外围投射有了，还是十分差，特坏。跨步来到中距离，非常稳的把球放进。哇，这个球真。结尾，个人单打，但这边球被超了。特坏，地板给球，以波卡，以波卡的恩反助攻再加一。哇，这两。不好。再给嘉瑞，张杰伟扑上来带步，脚给特坏，篮底下插板进。球还没有拿稳呢，都还是。